Hello， 今天聊一下森林城市都有什么样的产品。那我们森林城市呢，总共分2个大板块。第一呢就是岛内，第二就是我们的高尔夫度假区了。那岛内呢，总共分3个大产品。第一个就是我们的高层洋房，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的地标公寓，第3个就是大平层、大豪宅，春新山最顶的。那我们岛内的话，目前最火的项目是什么呢？就是高层洋房的48平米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正好符合特区第2家园的门槛，也就是50万马币以上。那高尔夫呢，我们最火的是什么呢？高尔夫的别墅 V120，因为它是一个有地屋，而且是现房。你想一下，现在在新山找一个有地的现房多难，但我们这个就是现房，而且是便宜的价格，才100万出头。所以说，大家如果有需求的话，可以评论区留言给我，谢谢。